大家好，感谢大家对光盐宝贝的支持。今天呢，来和我一起来猜这些奇趣蛋。好，看看今天这些奇趣蛋里头都会给大家带来什么样的惊喜呢？让咱们一起来猜一下。首先呢，来看一看，这是我们自制的恐龙蛋哦，这个是不是很大？咱们这是用橡皮泥、粘土做的。哇，看到一个什么呀？龟壳。哦，还有刀呢。哇，有2把刀啊！那个好像是忍者神龟。哇，这是谁呀？忍者神龟。好，咱们看看这忍者神龟。哇，他好厉害呀！拿了2把大刀。哇，好威武啊！看看，多么厉害！拿了2把刀。好，咱们把它放在一边。哇，看看是什么？冰淇淋。冰淇淋。好，咱们猜一个这个吧。猜后面那个女孩版的。这个是什么呀？看看背面，哇，梳子。镜子。梳子。这是梳子呀。那我看怎么像镜子呀？木梳啊，这是啊。瞅着像木梳吗？那个是木梳。那是公主的木梳。是吗？忍者神龟。哇，这个也是。这是拼装的。还可以拼装的呢。看看这是什么东西呀？哇，我看像小鸟啊。那是食物大，不是愤怒的小鸟。妈妈，你刚才按的是对的。那是它的尾巴。这个是它的呀。是不是按这个呀？对。妈妈，我来帮你按。对了。不用使劲。嘴巴又掉了。你不要太使劲。尾巴。呀，是一只愤怒的小鸟。而是这是拼装的。好，咱们下面来猜一下健达的奇趣蛋。巧克力咱们给它放一边，咱们不吃巧克力啊。哇，这是什么呀？是什么呀？看看，这么多呀！哇，还有粘贴呢。看看，先给大家看看图纸。哇，是个大转盘吧？是一个大转盘。咱们需要呢，给它拼装一下。不对，对，对了。然后呢，把这个安上是吧？不对，应该先把这些粘贴贴上。这个粘贴不要。你想怎么贴就怎么贴，这个可以随意贴。你看，好看了吧？妈妈，我来贴吧。对呀，下面贴上了。
种贴法能让那个很牢，很牢牢的。这不就贴完了吗？然后呢，把这个这有指针给它安上。哦，这样就可以转了。看看这指针指到谁？指到他。看看咱们这里有奖品，看看这是问号这边。妈妈，这边呢就是奖品。妈妈，咱们刚才指到哪儿了？指到的是这个吧？看看有没有这个啊？这个是跟他一样的，所以呢，咱们就把奖品送给他。这个跟小朋友们一起玩的时候呢，咱们就可以这样玩喽。妈妈，这还有一种玩法。下面呢，咱们再来猜这个奇趣蛋，健达的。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美人鱼。看看，是一条美人鱼。是一条可爱的美人鱼。好，再来猜这个。哇，这个也是一个拼装的哟。啊，这么多呀！这是什么呀？拼装的？小黄人。这是小黄人呢。这是不是在上面的？不是。哪个是他帽子？这个是他帽子？不对。妈妈来，我来给你拼。那你拼吧，坐在这儿。先拿出这个，这有眼睛。然后呢，这个是在哪的？看你能拼出来吗？看我看看啊。这个给我，这个我知道。这样把这个可以套出这边来，看看大家都看不到了。你看，可以套住它。看，是，把这个拼。看，这个，然后呢，我看看这个是。看看我找找哪个是它的头。好，看。它没有图纸哈。它的嘴往这么一点，大家看不到。没有图纸，那我也能按拼装上的。不对吧？这个是个啥呀？有的是这个是它的叉腰，你看，叉腰，然后这个是拿的另一只手，这个是它的那个头上戴个什么呀？那个像奶妈一样。这个是放哪的？我看看，还有小鞋子呢。这样的吧，应该穿鞋呀。你看，这个是它后面的吧？不对，不是这个。哎呀，这个好难拼呐。那你上边儿去拼去。我给大家继续猜这些蛋，好不好？好，我先去。你在这拼就行啊。看看这个里头，哦呀，这是一只小狐狸，对不对？哦，小狐狸的头也掉了。诶，是一只小狐狸。那是小猫吧？狐狸。你看，
这是鱼。狐狸也喜欢吃鱼吧？狐狸不喜欢吃鱼。狐狸喜欢吃肉。好像是吧。看看，哇，这里都是什么哟？这个好难拼哦。看看，这是糖果哦。哦，不是糖果。看看，哇，这还有图案的阿狸和小熊，对不对？对，是一个糖果橡皮呀，这个是。好。再来看看，哇，葡萄。甜甜的大葡萄打亮了，姑娘。对，甜甜的大葡萄，哇，好大哟！哎呀，哎呦，哎呦！哇，这里有这么多的礼物啊！哦，这个是谁哟？棒球。棒球手，打棒球的。棒球棒和手套吧。哇，看看。哦，看看哦，2只棒球。这个，是一只可爱的凯迪猫。可是呢，我现在觉得一点也不可爱。多可爱的一只凯迪猫啊！因为我没有看见。再来看看这个，哟，这里怎么还有蛋呀？这里夹的是什么呀？呀，这么多好吃的冰淇淋呢，还有冰淇淋机。看看这么多冰淇淋，哇！咱们今天得到了这么多冰淇淋呢，吃的。看看，看看这个里头是什么？哇！终于拼好了。这是什么？妈妈，老鼠啊！出了一只老鼠，你害不害怕呀？啊！好吓人的老鼠，看看软软的，它身体摸起来软软的。哇，尾巴长长的哦，是一只吓人的老鼠哦。你小心点，那个下面很爱掉的。这是你拼好的小黄人啊。哇，它能站住吗？这样？站不住。它的脚太小了。不行，那给我。让它躺下吧。停，我把这个等一下，这个好像反了。妈妈，后面的蛋。好了，咱们今天就先给大家猜到这里吧。今天猜了这么多了，后面下次再给大家。对，后面的咱们下次再给大家猜。好，那感谢朋友们的观看，今天就到这里吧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